这种就漂亮。好，那我们开始修，这个是在第3组，我们知道它的位置。先把支架拆掉。盖板也要拆掉，基本上98%都要拆盖板。把表面的胶清掉。再用丙酮把它擦拭干净。在雷射机找到相应的位置。它一般的话，我们要知道这条线，它在这边的第3组，那我们直接找这里对应的地方，也不用说从边边挪过去，找第3组。对，这里就在第3组，这里。第3组，我们一直挪上，它是有裂痕的，它就在这周边的位置。如果我们要快速锁定修这条的话，它应该就在大概这些位置。然后用它适当的能量在这里显示。如果我们不知道能量的话，可以把它缩小，缩到这样啊，你看打不出来是吧？再加大，再加大。这样就有痕迹，很明显的痕迹，这样就行了，然后我们就正常去修复了，也不用说转太快了，尽量让它推出一种痕迹来。这里有点脏东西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打到很容易出来一样，就是说尽量的打稳它，它就不会反弹。你看我们边打的时候，它有时候会跳出一条来。我们也要时刻的关注它跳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就在那几条线把它再修复一下。
现在就已经消掉了这条线。但是消掉的同时呢，我们这边上还有裂痕，也要尽量去修复一下。如果你不修复，可能贴合或者压力一压它，它另外的地方又挑一条线。所以说我们能做到不要它反弹力高的话，尽量把这些修复一下。你可以就是盲修复嘛，你可以看着这显示屏也行，只要它不出现，一出现你就停，再打一下。